哎呀，我去！小土豆。人有话不多，想吃什么跟我说。家人们，我是猴子，今天大盘鸡，废话不多说，先把鸡腿改下动。青椒切成骨头块，烧水热，冷水下锅，焯下水，加入姜、料酒，开锅，锅好以后，蘑菇、起锅，加入葱姜、辣椒、鲜肉的调料，再加入蘑菇块，我用手给它泡。出来香味以后，加入番茄酱，加入鸡肉，加入酱油，加入蚝油，调味精，再加来一点红豆酱汁，然后加水，然后加入之前泡好的土豆，之前泡过土豆，切完以后给我开始切，之后加上盐。然后现在时间热了，家人们，今天辣条子，配大盘鸡，来杯小啤酒，啥也不说了，先来份鸡肉，家人们先吃。算了吧，我先替你们尝尝吧，你们也吃不着，哎。哎呀，我去！小土豆，我太好吃，不吃鸡皮，把鸡皮去掉。正在呢。小啤酒挺好喝。
前不久。一块好吃的，姜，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冬天咱们就不吃姜了。就是这两天该做点萝卜吃，顺顺气。鸡肉是真好吃，倍儿嫩，一点也不柴。老香了，差点什么？差点辣椒，那辣椒一点不辣。小瑞今天没来，他要来，他要来，估计听他也能对。买点螺丝椒，来口面条。看芒果，我跟你说这面条蘸满了汤汁儿，哇，老爽了。再来口。哇，面条真的是灵魂。最后再来块肉吧，大块。裹满了汤汁。好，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你们支持。还想看我吃什么？抓紧时间评论我，拜拜。这玩意人文话不多，想吃什么跟我说。家人们，我是猴子，今天来到了大连，上大连必须吃海鲜，对我的是今天咱们排这个海鲜自助。Later.
老榴莲。他们吃好了。没了，干干净净，啥吃干干净净。没有人，这还有。鱼挺容易。家人们，海边城市确实是不赖，这海鲜真的是太过瘾。行，今天视频到这儿结束，感谢老铁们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人狠话不多，猴子想吃什么跟我说。主打一个措手不及。今天咱们把羊腿已经弄回来了，家人们。昨天答应的大胖吃羊肉，咱们今天把羊肉啊改一下刀，清水煮的哈，对，咱们就清水煮一下，内蒙古吃法，改一下刀。这羊肉嘎嘎新鲜的。哎呀，就别这么改了，就直接竖着改，就这么改一下。哎呀，兄弟们，就这一块羊腿，抱着啃。猴哥，你先来一口。不啃。咱们也不焯水，直接炖，直接炖。这羊肉，咱们得清洗一下吧？对，你洗，我洗一下。其实羊肚子这一块也特别好吃，这一块对，羊腩，贼拉好吃。清洗一下。我不是故意的，就故意的，我就不在你旁边了，走了，生气了。内蒙的羊，它在草地上，其实是有很多药材的。哦，它就羊肉自身就有那种。对，羊肉其实本身就已经入味了啊，但是咱们这个一般就是吃草料，吃杂草啊。你这平原上哪有那么多乱七八糟的药啊？所以说他们都不需要什么。需要什么葱姜那个料酒？对，而且人那边的羊肉的品质要比咱这边的品质好。补充点水。看看我猴哥的状态，哎呀，羊排锅里高，羊腿儿锅里高，
又一个羊腿儿，我勒个！这个弄断的。葱姜，来点料酒。先盖上锅盖。采韭菜花的大猴子。不是，我发现咱们的韭菜花怎么跟那个草原上的韭菜花不一样？它都是那是野韭菜，咱这是假韭菜，能一样？这打出来不少，这哈。嗯。不打浮沫啊，才腥。嗯。一会儿还得打一次浮沫吧？对，还得打。咱一边炖一边打。2个卤肉包放在里边。现在这个肉已经很香很香了。咱们已经炖了将近1个小时了。现在啊，放盐。计时一到，开锅。真的好吃，兄弟，真的好吃，哦，太棒了！哎，兄弟们来一口来。我老是没有让老铁们尝一口的这个冲动。你们尝一口。哦不，我给你们蘸点韭菜花。哇，这个羊肉非常的鲜嫩，而且加上这个新鲜的韭菜花哈，真的。这，我跟你说，谁吃的韭菜花也没咱们吃的新鲜。咱们现摘的，园子里边现摘，太好吃了，真的。没治了。我讲句实话哈，我在任何馆子里边吃羊肉都没有吃过现在这么得劲儿，真的。关键是你在外面吃啊，他不会给你拿这种大锅去炖，其实说白了都是高压锅弄出来的，咱们这种小锅慢慢炖出来的香哈。对，太好吃了这个，哎。连肥的时更香。来一口，家人们，怪不得人家内蒙人喜欢吃羊肉吃肥的好，吃肥的是真香呀，一点不开玩笑，真的。好，而且这羊肉炖的刚刚好啊，软软合适。我跟你说，这韭菜花真的好吃，这块肥。所以说这样的羊肉我也乐意吃肥的，真的太香了。摄影师是不是馋哭了？哇！要给摄影师炫一块来，太香了！我告诉你，真香呀！过来，来一口，给你炫一口来。我告诉你啊，就得带点肥的，我告诉你，真香，没有肥的不好吃。筋膜这边上的，哇，这太香这。你别蘸韭菜花，尝一块。不蘸韭菜花？好。来吧。这羊肉刚出锅，我告诉你好，嘎嘎好吃。我可减肥不能吃那么多啊！我最后一块，我让我的摄影师给带了，让他陪着你。我不行，我在这儿我容易控制不住。我最后一块，那我还打了。哎呀，真香哈！太爽了！你不尝下羊排？你不尝啊？我吃不给你尝吧。我尝下羊排肉咱们来，小哥，你陪哥吃。还有可多人没吃，咱们也不能抱着羊排啃了吧？我可想抱着羊排啃了呢。对，就这个大羊排，
抹了这韭菜花，来，兄弟们来一口。你吃羊腿，我先喝一碗这个汤。老得了这汤，这肥的，这肥的干不了。哇，甜的好喝吗？啊！这羊肉汤就得救了这个大排骨，哎，兄弟们，就你不蘸这个韭菜花，它这个羊肉都是发甜的哈，特好吃，一点糖没放吧？没有。嗯，太香了。你喜欢吃肥的还是喜欢吃瘦的？肥的，肥的好吃。你也想吃肥的？给你姐炫汤。我以为你不吃肥的，我说特地让他给你弄份肉的。现在肉肥了。啊。哎呦，对，我靠！那就是这个节奏。哎呀，有这个韭菜花太棒了，最后一点韭菜花全抹了。猴哥，要不你再给我摘点韭菜花吧？嗯，对。我去，咱俩一人一个。我来了啊。Come on, come on, let's go. 人我不多，想吃什么跟我说。家某人猴子今天买2个肘子，他那会儿跟我说想吃炖肘子了，我就买了俩肘子，结果他来不了，他上班。这么大场，行吧？那今天我跟李儿咱俩行不行？咱俩一人一个，我俩一人一个肘子。废话不多说，先把肘子清洗一下。起锅烧油，加入葱姜，把卤肉包打开，调料放在里边。酱油、盐、黄油、上气以后，咱们炖上1个半小时的小火慢慢的炖，1个半小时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好了，家人们，已经到时间了啊，看一看怎么样？哎呀，家人们太过瘾了！哇，这是骨头，别会炸，我先尝尝。来，你们先吃。骨头这是。肉。哇，太香了！还是不行，下回还得再多炖。入口即化，我去，太香了！但是你看了吧，还是没有脱骨，就是我想象那种，就是把肘子炖成什么样，这个肘子这个骨头啊一滴都出来，想不想炖成那种程度？它还是不够。下次再做还得把火候这么大一点，或者是下次咱们炖怎么着，直接就把骨头去了，不要骨头。你过来，把它切开，把骨头剔出来。对，哦，那么做，那样炖更入味，更烂。其实正儿八经应该怎么着？先炖好了以后，在锅里焖，就在锅里放着，不用管它，焖上一晚上或者是第二天全都烂。但是咱们一般口急，做好了就先吃。这个汤汁拌饭也老绝了。我去，咱俩一人一个，我来了啊！我去，太香了！它里边还不这么入味，你看了？哇！我去，太爽了！有点烫，我去，
这块有鸡。好了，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到这结束吧，感谢老铁们支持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我是确实好吃，是不是？就是这泡的，不泡不行了。好，再见。